通电之后发现没有声音，那可以初判断可能真的是风扇积灰导致的异响。这里有一根排线，需要把它踢开，把这个泡沫垫给它掀开。大家可以用吹风机。这里有2颗黑色螺丝，用来固定这个立板。先用美工刀等比较薄的东西把插入缝隙翘起一点点，然后用指甲抵住，再把螺丝刀伸进去。这块背板其实和前面是没有任何的螺丝固定的，是卡扣和粘胶在固定。撬开之后就要大力出奇迹，没有办法，一定会留下损伤的。这块板子在这里有一个凹槽，和这个底板是卡在一起的。我们拆的时候往后推一点，然后再轻轻的拉出来，这就可以。放一边，把这个风扇拆下来。拿毛刷到厕所刷了一下，出来这么多灰尘。现在这个小风扇已经清灰完毕了。通电之后发现没有声音，那可以初判断可能真的是风扇积灰导致的异响。可以听出来这风扇还是有一点点异响的，可能是灰尘没擦干净，还是说风扇里面有哪个地方坏了。随手买了瓶润滑油，我先滴一下吧。润滑我更建议大家用那种更粘稠的润滑纸。好，没问题。